想要跑最后一阶迷宫欸，都没有遇到，有没有人有那个碎片要一起跑的？想升华一下，我的最后一点升华差很多欸，我最后一点升华是 16% 墨加 8% 减伤，今天不好跑，没关系啊，我们又不是要一直跑，我们只是要跑一次而已啊。哎呦，来，我们应该是可以 carry 的、啊。开盘我就不可哦，父母我就不可能会死哦，说什么？我跟你讲，正火跑这个是真的猛，我他妈站在那个陷阱上都不会扣血，到底要怎么死 ？Carry 你可以吗？我们已经进来了呢，下一把下一把，伊泽洛暴击，我觉得暴击我都不会死。我等一下给他飞刀一下。没事啊，我们可以跟这个卡兰德摸摸，我们可以换个包。哎呀，摸摸，我们可以出发喽。我刚是觉得没有带到他，很可惜，所以我想要出来带跟他一起去，可以加加吗？我怕三个人我 hold 不住。我看完刚刚那个情况之后，我现在很怕。我们这次不赌了。今天是锤子的，今天没剑气啊。为什么我闪不掉？为什么我按列冲了？为什么我刚按列冲了？我操了！我刚按列冲了！没道理啊！我刚按列冲了，你是不是故意戳他？没啊！我现在是百口莫辩，你知道吗？我最近听到这句话，听起来觉得蛮好笑的。干，这个 loading 不妙，我是不是？我们一定是储值太少了才会断线。应该买这个就好了。看一下。要2450点，他没有一个点数是2450的 啊我要怎么买才可以买到2450？1450加1000，没有啊，他这是1400啊，这样我会少50啊。哦，1400加700加35 ，OK， 交易成功，就这样被格林娜又骗了2000块，操，气死我！不是啊，刚真的，干，不是啊，真的不是在做效果、啊，我真的觉得不会死啊！我跟你讲，我玩这么久了，那个血，那个伊泽洛可以打多少血，这是固定的，那个很清楚知道他那一下一定不会死。他那一下，在你没有任何护甲的情况下，零护甲的情况下是打4400滴，他那个伤害都是固定的。不对，剑的是4400滴，锤子的好像痛一点。机关不是会加伤害吗？刚刚那个机关是时间累积的、啊，刚刚那个是充能球机关啊，所以他根本还没叠到伤害啊，是不是有暗改？你看我刚被锤到了没死啊？你看我刚被锤到了没死啊？一半而已欸，才打一半欸，他刚锤到我只打一半，他连续暴击两次，所以我那两
所以我刚刚被他连续暴击两次。Are you kidding me？ 还是我氪金了，所以他就没暴击了。操嘞，真的是衰到爆哎、欸！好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你他妈就继续爆啊，干！刚到底怎么死的啦？这看起来一点难度都没有，我他妈看啊，都打，我操 ！Why？ How is that fucking possible？ 气死我！你氪金了？哎，这一季的 POE highlight 有一半都在抱怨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他如果剪那些抱怨的片段，会比较多人喜欢看啊，肯定是这样啊。谁要他妈的看你打到他妈两个 D 啊干？当然要看你屌喷啊，是不是？你一直以为正火六连是给火焰陷阱，是啊，但是我们现在在打图哎，我希望我打图快一点啊！啊以后要你要打个王什么的，肯定是给火焰陷阱啊！你现在看到我有在按火焰陷阱吗？没有，我都在逛街啊。哦，硬菩萨！哇！哇！我怎么起飞啊？倒雷这一击打到硬菩萨，这几个 D 啊？怎么会过去？这一击又倒雷，这一击又倒雷，这东西怎么可能会便宜？三 D 哦，舒服。啊，太舒服了！嗯，你上厕所是不是没洗手？哎，肯定没洗啦！干，你们洗了吗？你们洗了是不是傻逼？那怎么会洗？啊，不止不洗，还要舔一下手心呢！我跟你讲，嘿嘿嘿嘿，啊，好爽！恶心，舔一下会打到你，舔不舔？你旁边那个已经在舔了啦。不准笑！